那我们知道，孩子如果排便不顺，会让家长非常担心。而一名5岁的小女孩，她经常会渗出她的排泄物，甚至是连每天放在学校的裤子呢都不够换。就医检查之后发现说，女童她其实并不是拉肚子哦，而是因为她长期的便秘，导致大肠被挤压，才会把接近肛门口的粪便给硬挤了出来。一名5岁的小女孩经常排便在裤子上，不仅得一直换洗，也影响到人际关系。父母带她到医院检查后，才发现小女孩的肠道一肚子大便，身边的祸首原来是因为便秘。一个容器里面，你一直给她装东西，装东西，装东西，装到最后装不下，她就满出来，就有点像是美乃滋，你这样上面稍微挤一下，她会挤出来那种感觉。所以有时候便秘，严重便秘会到粪便，或是排有这种大便失禁的情形的时候，都是代表说是比较严重。5岁左右的小朋友，事实上很容易沉迷于所谓的，可能看电视啊，或是玩电脑的部分，所以当他有便意的时候，或是当他口渴的时候，事实上他都会忘记要去所谓去上厕所啦，或是喝水。医师表示，当家长发现孩子一个礼拜的解便次数少于3次，或是粪便呈现粒状、粗条状，有解便困难时，最好要马上就医。除此之外，家长也可以多准备新鲜水果、煮熟的豆类与蔬菜，或是全谷类和益生菌的食品，避免孩子便秘情况越来越严重。联合晚报黄玉芳台北报道。